欢迎来到肥乐厨房，我是肥乐，每周给你带来欢乐。很多人吃油炸鬼只会沾咖啡还有豆浆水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如何用醒迪肉锅煮酸甜油炸鬼。首先开始准备我们的佐料，将红椒切至角，青椒也是切至角。有没有人觉得很奇怪，有红椒一定要有青椒？可以在我们的评论区上面留言。然后将姜切至片，并且备用。接下来就是切我们的油炸鬼，将油炸鬼开成两半，并且切至块，备用。然后在油炸鬼的中间开一小刀，并且沾上少许的风车粉，也就是生粉，这样当我们晾鱼胶进去里面的时候，炸的时候就不会那么容易的脱落。接着准备大约200克的鱼胶，加入胡椒粉还有麻油。在购买鱼胶的时候，大家必须要注意它的包装是否鱼胶已经调味过了，这样当我们搅拌的时候就不需加入调味料，只需要加入胡椒粉和麻油，并且攪出大约30克大小的鱼胶。然后将我们准备好的鱼胶塞入油炸鬼内，在锅内加入适量的清油，准备炸我们的油炸鬼。在炸这个油炸鬼，我建议大家使用清油，这样油炸鬼炸出来才不会那么容易的黑。然后在油炸鬼沾上少许的生粉，这样炸出来会更加的酥脆哦。油热过后，我们就可以加入我们的油炸鬼。在炸的过程呢，我建议大家使用中火，这样油炸鬼也不会那么快的上色，而且又可以炸至鱼胶完全的熟透。而且我们在炸这个油炸鬼的时候，事前有沾上少许的生粉，这样炸起来也不会那么容易的黑哦。最后炸至要出锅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加入红椒、青椒还有姜，继续的炸。稍微的简单的炸一炸，就可以将所有的食材捞出锅。接下来就可以将油倒出锅外，就可以开始煮我们的酱汁。在煮酱汁的时候，可以使用厨房纸巾将锅表面多余的油去除，去除过后就可以加入我们的清水，还有我们的食用醋、辣椒酱、番茄酱还有酸梅酱。最后还有我们的白糖，并且使用大火将酱汁完全的煮至均匀，还有糖溶解。将酱汁煮至完全溶解过后，就可以加入适量的芡粉，勾芡至适当的浓度。最后将我们炸好的食材翻炒至均匀，就大功告成了。
就这样，一道美味又简单的酸甜油炸鬼，一放进嘴内就能吃到吸满酸甜酱汁的油炸鬼，还有弹牙的鱼饺，哇，口感真的是非常的丰富哟。糖醋油炸鬼技术总结：一，在油炸鬼里面上一点生粉，是为了避免油炸的时候那个鱼胶脱落。二，炸油炸鬼的时候啊，在外层也可以涂上少许的生粉，可以避免油炸鬼容易变黑。